李小璐自从有了宝宝之后，就各地忙宣传、捞金赚奶粉钱。日前，李小璐出席某剧宣传活动，短发造型相当清新可爱，一身牛仔装扮又有一丝帅气。后场时，不料鞋带松开，李小璐忙弯腰系鞋带。不过台上已经在介绍演员出场，她的这一举动耽误了出场时间，并且露出了她的好身材。李小璐只能尴尬地吐舌头苦笑，站在她身后的甘薇捂嘴偷乐。搜狐视频娱乐播报整理报道。看搜狐视频胜过做大保健，我是大鹏。